主啊，愿我们不只得着你的帮助，也得着你的同在。不只是确认了你的信息，也确信了你的信息。愿我们一生中，不管在什么样的现场，都知道你掌权在其中。赐福今天我们所有的分享，听我们所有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好，我们今天牧师分享7个事件，来配一下这7个现场。那这个标题写的是命案现场跟生命现场。命案现场跟生命现场只有一线之隔而已。如果我们的环境很优渥，但是我们里面很愁苦，那个东西其实不喜乐。如果我们环境非常的比较没有那么好，但是心里中很满足，那个环境会引领你改变。人跟人互动只是霎时间的感觉。有时候你会发现，有些事你根本不想吵架，可是不知道怎么的人就愁苦了，然后血气就上来，然后话就出去，然后就造成命案现场。听得到吗？这个现象是常常发生在我们每一天的日子里面，但是我们也可以把本来可能是凶杀的命案现场，在神的同在里面看见神掌权其中，我们心安静下来，我们去等候神，我们去看神的美意，那我们就会慢慢明白了，它不会是命案现场，它是一个生命的现场，神在掌权。第一个现场呢，我讲我太太跟我互动，这个礼拜她弄了一个很好吃的米粉，超好吃的是我吃过最好吃的。然后她也觉得很好吃，我们那天晚上就吃得很愉快。然后剩下一大锅，我就说，那明天我要吃这个，我还要吃。他就说，那要吃要怎么弄？就要用微波炉、微波锅。那么我有听到，但是没有听进，有听到但没有听进去。然后第二天我就把它大锅通拿出来，留了一小部分在家里面。那我就用那个，我想说我要吃热的，而且我是很传统的男人，我喜欢用瓦斯炉加热这样炒过。那我就这样子处理。那炒过之后，有一些比较糊掉了，然后就可能口感就没那么好。其实我自己吃起来觉得还好。那我太太那天回来，她就本来很高兴说，我饿了一天了，我就是回家吃自己炒的米粉。然后进去一看，我把它炒过了，她就很生气，她就开始念，我不是跟你讲过了吗？你这个要用微波炉，你怎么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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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她在念的时候，我就知道理亏嘛，念这个米粉是她炒的，然后也知道教大家怎么弄的，我都没有做到，我只负责吃而已。所以我的心就安静下来，跟她念。我都没有回他话，那我觉得我没有回他话，并没有忍耐，我就觉得说我亏欠他了，让他那么饿，他都念了很久大概我算了一下，我去暗暗的看时间，大概10几分钟是有的。然后念完了之后呢，我就你不要太生气，毕竟还有一小锅，他说一小锅也不够啦，我要吃我自己煮的啦，大概是这意思。那我就让他摸着鼻子骂了很久了那大概10几分结束后，看他吃饱了满足了，就说还好啦，也没那么难吃嘛他就说很难吃我弄的那锅很难吃，然后那锅要留给儿子吃，因为我有个儿子跟我一样有的吃就可以。然后在更晚的时候呢，我就抱抱他，我说其实你不要那么生气啦，就一锅米粉而已，破坏我们夫妻美好的感情。他就开始要念我就想法，我就在念2、3分钟，念完之后呢。我就说，其实我算过了，你从你开始事发现场到结束，大概念了10几分。然后他就说，哪有10几分，我才念3分钟而已。我就突然觉得，其实我真的没有怪他，我就觉得人其实是这个样子的，人自我感觉良好，但是不自觉的。我们家2楼其实是窗户是封闭的，然后窗帘不会拉开，因为跟对面离得太近了，大概就看到了。然后有一天他在上厕所。早上他大概6点起来上厕所，这是他每天美好的习惯。然后上厕所的时候，因为那厕所门是坏掉的，所以又密闭的，然后臭味就飘出来。我就被惊醒，我就闻到臭味，那我就反正我就起来了啦。我说，老婆，你的大便好臭这电我之后，他说有吗？有那么臭吗？没有啊。我没有怪他，我说我才知道说那个时间我就该醒了
那一天我是睡得特别晚，因为我现在已经进入老人的时刻表，大概就是5个小时我就会醒过来了。然后我就觉得说，其实人要蒙恩，在现场里面有时候要看神要做什么。所以这个现场，如果我要把它弄成命案现场也可以啊。我可以说，那我可以跟他冲起来呀、我说你念那么久干嘛？我又不知道，对不对？那一锅米粉了，有必要这样子吗？你知道这个口气不对的时候，家就掀锅了哦。那你会发现说，人的软弱就全部出来，血气就出来，然后就冲起来。就姊妹，这个东西只是一线之隔而已。所以这个第一个现场是家庭的现场，我都体会很深。然后呢，这个礼拜我们去看了一个姊妹哈，就是之前来朱牧师特会有一个姊妹，然后去看看她。我一进去他们家就发现，哇，这个地方已经预备好聚会了，而且空了好多年，有钢琴，然后有桌子，都是聚会的整个格局都预备好了，是一个老妈妈。那我去看老妈妈，我其实很佩服的是，她跟之前另外一个有来我们这里聚会的慧玲姊妹，她们2位是一起在我们台中，然后每个礼拜天到新庄去聚会的。新庄的那个在基督里的教会，这个教会聚会，然后这样子已经好多年了，大概最少也有超过5年。然后我就问她说：“哎，某某姊妹，为什么你会去这么远的地方呢？其实很辛苦的。如果是偶尔是可以的，而且她年纪又大了，然后可以坐车这样子到新庄去聚会。”她说了一句话，她说：“永生啊，是值得付出所有代价的。”阿门。你知道，为了听神的道，为了得着永生而付出的代价，这是值得的，永远都值得的。然后我就问说：“那你们那边聚会多少人？”他说：“他那边聚会也有从其他区去那边聚会的不同的地方，然后大概就10几个。然后这样子可以聚那么多年，我觉得很了不起，是人数也没很多，可是这么渴慕。”这么愿意摆上，这么愿意付出代价，这不是普通人的心愿而已。而且这个姊妹60几岁了，然后我看到他们家刚有一本这个诗歌本，是这一本，这个《执事诗曲》。之前我有这一本，比较小本，大家可能不知道我喜欢什么歌，我喜欢这里面的歌，因为这里面歌就像是那个《恋我月经》那首歌一样，古老十字架。那这里面的这些诗歌都很优美，而且让我们眼里面可以更深的去思想。但是这个旧的版本呢，它编的不是很理想，它的第一个字很小，那它翻过来，它的比如说这里是主歌，副歌在后面，后面有它的副歌，所以你唱的时候要翻来翻去很麻烦。所以当时候我就本来有想过是不是重新打过，因为书版也找不到书。但我去他家就看到了这一本，我就很高兴。我说：“哇，这本书我找了好久，而且我不知道有新的版本已经编过了。他整个编过之后，把这个主歌跟副歌是放在同一页，不用翻来翻去，就很方便。那我就觉得说，真的神很奇妙。有些东西，这个书已经挂在我心中挂了很多年了，我也没有特别去处理它，只是喜欢的歌没办法唱而已。那我就发现这里有2节书版也可以订得到，当然现在书版没有，要特别打下去预定。我就觉得说有些东西你慢慢体会，神的许多作为跟成就，会慢慢的在我们一生的年日里面慢慢的显出来。然后前几天，那个我们那个台风不是吹坏了很多玻璃吗？然后那个反正就是玻璃行的要找我们请款就对了。然后那时候我听就觉得这不太合理嘛，因为门窗的部分大部分是房东要处理的。然后我就说好，我打电话去跟房东老大 check 一下，打下去我是很客气，我是很温柔，说啊那个不好意思，何小姐，我还真的何小姐了哈。然后那个这次吹坏那些，怎么会来我们请款呢？这个好像是你们要负责的。他都开始讲了很多，说啊没有啦，算你们很便宜啦，而且怎么样，讲了一堆，结论是这个我们要出。他就说啊，那个何小姐，你再想一下啊，因为我们里面有无形的损伤跟有形的损伤。无形的损伤是我出了很多劳力，有形的损伤是电脑也弄坏，这些都弄坏了。其实这些，而且按照传统的观念来说，门窗是房东要处理的，但是他不太能够接受。
然后他就不愿意就对了，那就搁着嘛。最后我说好，没关系没关系，你先不要太生气，哦，然后你再想一下，我们再看怎么处理比较好。最后他给我一句话说，如果真的不行，就是一人出一半，大概是这个意思，但是还要再协调一下。然后其实他讲到最后也有一点不高兴，他说不然你们如果不出的话，那就看着办了，看着办听得懂哈？哦，对，我就看上帝怎么办，我不知道。但是我没有跟他生气，那我就觉得说，人其实是很软弱的。人有时候会跟人互动的时候，你看听这些话，有时候会觉得说，这其实很不合理的。可是神要我们学什么，而不是先急着要生气，急着要找理由跟借口，是神要我们学什么。这一点是我们心才会被保守住。然后隔天呢，我就想到了之前我在那个我们松竹路有一家中继业墙壁贴的一个凶宅，凶宅，很凶的凶，那个凶宅，39点多平。有一天玉姐打电话给我说，有一个39点多平的房子。之前我问过他在神冈，那我觉得那个太远了，我不会想。然后那是39点多，大概这个地坪很大，也许适合教会。我是这样想的。那天跟房东讲完之后，我就想起凶宅。我想那好，我打电话去问一下，那他还没有卖掉。然后隔天呢，我们就约了那个中介一起去看现场。那个地方其实也不远，那个地方就是在民生路的靠近神冈交界处那里，距离较也不远，但是要弯进去里面。然后进去看了，我不晓得大家听到凶宅去看有什么心情了啊？其实我不会有什么特别觉得说怎么样，不会，我是真的不会，因为我觉得那就是一个房子，人死的归到他该去的地方，这是圣经的命定，所以你真的不用担心。在里面比外面更大，不是走到那边才宣告说我里面比外面更大，你还要这样的动作的时候，那就表示你里面真的很小，听得懂吗？这个大是因为它已经在你里面的信念、你里面的骨子、你里面的认识确信的，所以进去看到很平静啊，没有什么问题，而且里面还有一台钢琴，哇，进去看哇，钢琴，太10多年没弹了，打开弹一下，弹了一首诗歌，震一下亡魂嘛，那个有一些音乐还出不来，那个其实那一栋房子很舒服，然后小蔡说你不要弹，免得隔壁的吓到了。那栋房子39点多平，可是很可惜，就是它太里面了，它的地点要走到长花中啊，就不是那么适合教会，不然地很大，而且才400多万，再杀一下300多万都有可能。对，因为凶宅嘛啊，对，但是没有关系，我们在等候嘛。那我是觉得说，有些东西你慢慢体会，我们一生中聚会一结束的时候，我们就立刻进入现场。那你在聚会当中领受到的、感动到的、明白到的这些真理，这些很现实的这些东西，会很现实的在生活中碰撞里面就会出现的。那我们怎么去确认这件事呢？我说真的，我去看我是很平安的，我回去也是好吃好睡的，而且没有什么影响。我不怕凶宅，我比较怕鼠辈。昨天我们家就突然跑出一只老鼠，这是我去住的地方的第一次看到一只大老鼠，我真的是突然吓到了。我就打电话给老婆，我们家有老鼠。他说老鼠就是老鼠，怕什么啦？我说这样子。那这样子，这个给你处理好不好？这个现在老鼠跑到厨房去了，我没办法处理。跑到厨房去，然后我们旁边角落有塑胶袋一堆，它清清楚楚在那边，不知道该怎么处理。好，然后他回来我就说好，我先不要待在家里，我到7-Eleven去吹吹冷气，看看书也好。然后我回家的时候，他已经处理好了。那回家之后，他说。那没什么啦，那老鼠跑掉了啦。我说你怎么知道跑掉了？他说因为他开水龙头的时候，那个水流下去从底下都渗出来。原来老鼠是从那个水管那个管子那边挤破管子，然后从那个地方跑进来的。很厉害真的很厉害。我觉得老婆更厉害。那他就把管子修理好，把整个流点搬出来，管子再装回去，再塞得更紧。那老鼠真是挤不出来，然后他先确认过老鼠已经跑出去了，
我是不知道他怎么确认的啦，我是觉得我应该多爱我老婆一点。像这一类型东西，我比较不会处理。好，我感谢主了哈。然后我知道我们在现场里面有很多东西，你慢慢体会。我就觉得说，一个人要蒙恩，你看到冲你的，或者是他冲你的时候，其实他是需要神，他需要神，你用什么样的一个温柔的态度，或者怎么跟他互动，让他蒙恩，这一点是你慢慢去体会的。那这个礼拜还有一件事，我们去看那个一个弟兄，一个慕道友，然后我们就几个人去看他。我感觉我进去那个工厂，我就觉得说，一个人实实在在的做生意，神都会祝福。了解吗？你很尽本分的，有一个正确的经营的理念，也有一个很愿意付出的这样的辛劳，都会得到美好的果子。我觉得进去我就感觉说，这个地方真的很传统的一个产业，能够做得这么成功，也是神很大的祝福。那在过程中，姊妹就开个玩笑了，好，有一个姊妹开个玩笑，提到你不要太生气，是个玩笑。他说看到哇，这里有3000万的别墅，他说我中了乐透再买这个多好多美。其实这个是一个玩笑。那我就说，其实你已经中到乐透，你的心声就是你的乐透，听得懂吗？你要满足于神已经给你的美好，你现在拥有的都是最美好，不然就不会在你生命中出现。它有一些是给我们心灵的满足，有一些给我们肉体的物质的满足，而且都是最美好的。你站在这个点上面去前进，你会慢慢的感觉到，一个基督徒是恩上加恩，利上加利的。这几个现场我慢慢去理解然后有一天晚上11点多，有一个姊妹就打电话说，他说牧师，他有认真听完第一课就是36课的第一课，第一课是那个重生与变化。弟兄姊妹，你们可能不了解这前面有多少故事我跟他说，听这个课程讲了已经快1年了，他没有在我们当中聚会，然后讲了快1年了，他没有真正的去听。然后他那天11点多打电话给我说，他有去听了，而且真的听懂了。我就很感谢主说对呀，你如果真的听懂某些真理的话，你的灵会慢慢的苏醒，有些行动跟现场会慢慢的被改变。所以他听懂了第一课，我都觉得很好。你继续再听第2课，然后你不要赶进度，那你慢慢去体会神在你生命中要带领的是什么。大家慢慢去确认一些事情我还是说我在听讯息，我是完全的把自己归零，重新接受，因为我觉得如果这里面它是一个神要跟你说的话，你在里面能够得着听见神的话，这个是相当重要的事情。你刹那之间所有的困难会立刻就全部推开了，这只不过是一个小小的动作而已。但是我们要怎么样进到最蒙恩的状况里面？所以我们要确认进到确信，那从得着帮助进入同在，不是只有得着帮助，在神的同在里面，任何的环境都是神的帮助，听得懂吗？你的环境就是神同在的地方，也就是神现在要赐福你的地方。所以这7个现场，我们看这7个现场，你会感觉到，其实这7个现场最重要的一个现场就是独处的现场。那是什么意思？那个意思就是说，因为前后面6个现场你都要跟人接触，你跟太太跟先生、跟儿女、跟公司同伴、跟弟兄姊妹，你是要接触的，要碰面，然后要碰撞，要带来祝福或带来许许多多的纠葛的。但是只有独处的现场不是，独处的现场是你的心跟神的心要心心相印。而独处的现场不是你外面环境有多少改变都没有，你进到凶恶的地方，神跟你同在，立下一个见证，就好像这个但以理被丢进这个狮子坑里面，3个朋友被丢进火窑里面，如果神也在那里，火窑不能够烧到属神的人，狮子不能去碰神爱的人，而这个都是在哪里？在独处的现场，从我们的心开始。若弟兄姊妹，你慢慢你去跟人互动的时候，你有一个想法是：我跟你讲话，
我要听见神的声音。你看你那个跟人讲话的一个味道、感觉跟态度会不会变？会哦，你会慢慢的内化到你的生命的深处，会发现神就在这里。你跟他互动是希望带给他舒服跟祝福的。如果你是这样的心境，你慢慢发现，你跟你先生、你跟孩子一样的，你跟你先生、你跟你孩子，你们会彼此都在神很美好的祝福里面开始改变。阿门。那么你在进入职场里面，这个教会现场里面，跟弟兄姊妹互动也是一样的。以前呢，古代是说哈，你不管去哪里，就是说那句话背不起，他是说就是要照镜子，那衣冠要整齐，那看看自己的样子，然后再出去见人。那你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今天我们先来到神的面前，确认了也明白了真理在我里面引导，也确认了明白了神不离开，同在就在这里。别人在对我无礼的时候，神的同在在这里，神在看。你的心想祝福别人的时候，同在在这里，神也要你祝福别人。这个内心中的这个独处现场是最重要的，因为它是24小时的。如果这一点你能够把握住，也能够进入的话，你整个环境会开始改变。如果环境没有改变，你也知道怎么跟环境相处，听懂意思吗？你就不会在环境里面显出是苦楚的、是不对的味道，或者是血气的味道，那个东西会渐渐的退。那你旁边这些互动的弟兄姊妹哦，也会感觉到你整个人有一种圣灵的变化跟气质是不一样的。就怎么这几个现场哦，你慢慢体会。如果你这些真理有进来的话，不是头脑的东西哦，是进来你心灵中盘踞的，而且让你产生力量的。产生力量那个就是恩典要带出来的。那你慢慢的你会跟弟兄姊妹你越来越好。那么你也不要太挫折，你觉得说，我今天跟他互动还是 KK， 还是有困难，还是有一些味道不对，那一点就是神还要扩张你的地方，阿们，就是那一个地方，神还有要告诉你，你生命要突破的点，因为你将来回头的时候，还有很多人要来从你身上得到祝福跟生命。就这个点哦，就像，比如说刚才阿俊讲的。这个阿俊下礼拜还要再回到医院嘛哈，你要知道，你回到医院不是只有去看医生或让医生看而已，你去那个地方有神的旨意的，你在那个地方要怎么样体会神的同在？怎么在那个现场里面有一些可能比你更愁苦的，可能身体更不好的，而他在里面需要有一个有神生命的人来安慰你。如果你去的时候，你心中就有这个确认了，你知道你走进医院的时候，环境就不一样。神就会把许多得救的人显明出来，把许多需要神的人显在我们眼前。阿们。所以这个是一个现场，其实它每一个点都是你要用心去体会的。当然有一些点是我们可能比较远一点，比如说世界的现场、宣教现场这些地方。但是我们现在拉回来，我们一生中有几个是绝对避不开的：你的内心世界、你的家庭生活。教会生活，再剩下就是你的职场，这几个都是非常时间这么多泡在那里。你要想，你那么多时间在工作职场工作8小时甚至10小时，难道只是工作吗？不可能，神绝对不会只有让你去那边只是工作，只是这样赚钱然后糊口，不是，一定在里面有一个生命的能力跟一个祝福要在里面，透过你要发出来。但是这一点，如果你还没有看见以前，神可能还要等你很久。那我们这些真理是慢慢的明白了，慢慢进入的，你会发现，你有一些东西通了，观念改变了，那你的生活改变了，那个生命力就渐渐显出来了。阿们。所以我们希望这7个现场，大家回去再用心的去体会。最后再讲一个，它里面有提到。信息里面提到一篇就是权柄的问题，到底什么是权柄？权柄就是你在任何的现场里面，神透过你的心说话，这就是权柄。我再讲一次哈，你在任何的境况里面，神透过你的心说话，这就是权柄。而当神透过你的心说话的同时，
如果需要神话语的人，他的心会被震动，他会一起感动，他会一起感动之后会一起蒙恩。这个权柄，你如果有的话，你在任何地方，你不是被他摇动的，而是你是邀请他的。阿们。希望大家有这个属灵的权柄，你知道怎么运用这属灵的权柄。所以这回到中心点是神的同在，已经在心里面。那我们在追求神，不是这个外面看得见的，不是追求神，是里面这颗种子要突破土地的限制，不断的有一个生命的喂养跟浇灌，到最后产生的力量，带出了生命的果子。好，所以这几个现场大家回去好好体会。那我们先报告完之后，我们分组的讨论。我们今天就不分那个什么班的，然后就是大家一起讨论，免得大家误会说好像我们真的没有长进。好，我们先看这个教会的消息。OK， 今天有新朋友吗？